从今天开始，我们继续讲六十四卦。从这个天水讼开始，我们现在经历的这些事情，诉讼，很多老百姓啊，老老实实的可能没有经历过这些，但是，正因为你老实，所以受欺负，也难免受委屈，就这个事就出来了。跟老百姓啊，你光老实还不行。你要知道自己啊，做好提前准备防范，防人之心不可无，否则就出事了。你不注重细节也是不行的，一旦出了就很麻烦。家门口窗难开啊，有事没钱别进来。我们说送往往就是自己是受委屈的弱势的，以下告上，即使不是，是民对民的，也很麻烦，他一搞就是多少年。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？上面天，下面水，天一生水，你说不是很好吗？天，日月星辰自东而西，水呢是自西而东，顺势而下，两个又都是阳卦。就产生了矛盾，相违背。这个卦辞说呢，这个诚信受到了阻碍，就需要找大人帮忙呢，有路可走是急的，但是最终凶险。见到大人还好，但即便如此，太大的事情也很难办。因为你本身就是说是前面没注意，导致后面这个结果，你想完全的挽回很难。初六，这个阴爻，我们知道履霜兼冰制，你在还没有正式开始告的时候，发发牢骚抱怨一下也就罢了，还是没什么好事，你什么都不说，大家以为你是个傻瓜，或者压根就是你的问题。那九二呢，你刚开始告也告不赢。其实每一个爻啊，你可以代表你是原告，也可以叫被告。易经这个太极点总是来回互换的，总之呢就输了。那回到家乡还有300户，你这是一个小的圈子，也没有什么灾难。他在中爻没有相应，所以很难。那六三呢，我们想到祸从王室，无成有终，这是坤卦啊，就是六三。凡是阴爻就想到坤，阳爻想到乾，是旧德，就是祸从王室嘛。真是很危险的啊，你想要保守却很危险，最终是好的，那还是祸从王室，没有成果。也就是说，你来到这个大环境，你即使是从了王室，但是你保守这个坚持，你这个初心呢，完全一点没有退让，也是很难。九四也是没有打赢。就等待这个判决结果改变，一定是多少有点说法，但是更重要的是你内心怎么改变，面对以后的事情。你有钱有势也不需要告，那你本身你就是威胁一下，利诱一下，反正用什么正当不正当的手段都有办法。哎，你即便做好事也是没有金刚手腕，也很难去行菩萨心肠，就容易出问题。那九五，那在尊位当然没问题。上九这个事情反反复复啊，
也没什么好的。